最近怎么会有这样的人上来就对我说：“破魔姐，我卡在鹅蛋上不去了，给哥上个小小的鸵鸟蛋没问题吧？”有问题？怎么又开始叫我破魔姐了？我都说了，我是女的，不是男的。不对，我是男的，不是女的。我叫小莫，我真服了。那这样的话，那我直接登上你的账号。我们先来看一下它是鹅蛋几，还好是鹅蛋1，不是鹅蛋5就行。那直接开始比赛，一个跳扑直接拿下，再来一个跳扑拿下，一个跳扑再次拿下。小绿，你这是干啥呢？让我来送你去开下一局吧，拜拜喽。继续冲，继续冲！一个跳扑直接拿下，拿下，拿下！鸡块妹儿，我来给你看个东西，看我一个局的话没有下去没有关系，那么再补一脚，拜拜喽！继续冲，继续冲！一个扑直接拿下，拿下，拿下！轻松拿下！你们俩别在这里撞了，让我来送你回家吧，拜拜喽！继续冲，继续冲！一个跳扑直接拿下，拿下，拿下！轻松拿下！小兰，你举个咸鱼，我知道你想回家，那就让我来送你吧，拜拜喽！喷气背包好玩吗？等你下来我就送你回家，下去吧你，不用谢我哟。轻松夺冠！经过我2年半的努力，终于从鹅蛋打到了鸵鸟蛋，最后再认识一下吧，我叫小莫。